近日，关晓彤又强悍来袭了，称全黑伞拍黑白照的风格帅气十足，整个造型又帅又飒，戴上一副边框眼镜，满满的女神魅力，上演着满满的眼镜杀即视感，显得她更为成熟迷人。她在身穿一件熊印花的长袖卫衣，看起来很是休闲日常，将头发弄成斜分微卷的样子格外显帅气，看起来满满的成熟感。这样的关晓彤冷艳极了，这时再搭配一条紧身的牛仔裤，招牌大长腿就尽显无疑了。关晓彤的身材也太好了，身穿黑色短袖上衣，显得小蛮腰格外迷人性感，再搭配一条黑色紧身裤，满满的女神气息，一双大美腿尽显得淋漓尽致，修长又笔直，扎起两个哪吒头的关晓彤格外可爱有少女感，显得五官更是格外精致，妆容格外显眼迷人，再穿上一件薰衣草紫的上衣，展露得格外清新有夏日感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